由曼伦商贸有限公司主办 ，WeChoice Inc. 承办，美国代购协会大力支持的 Shift and Move Free 品牌推介会洛杉矶站，9月7日在工业市 Pacific Palms Resort 盛大举行。圣盖博市市长廖清和、美国商务部少数族裔经贸发展局帕萨蒂纳大使董福新、陈恒嘉基金会主席陈怡芳、洛杉矶德申国际第一俱乐部会长莫凯胜、DULA 大学医学博士金月与美国代购协会会长 Dr. William 等地方重要人士受邀出席。主要与会者多为美中代购从业人士，现场参加人数超过200人。感谢大家参加这样一个活动。那么我们是维选美国 WeChoice Inc. 然后是 RB 集团的战略合作伙伴，作为 Move Free 的一个产品的代理商，负责在中国市场销售这个 Move Free 的产品。那么 Move Free 已经进入中国第5年了，应该说成长非常快，每年复合增长应该40%到50%之间。我们今年的目标大概要做1个亿美金在中国，那么明年2020年就会做到10个亿，所以是一个非常受欢迎的，也是大家非常喜欢的一个产品。那么在这样一个活动呢，是我们今年新尝试的一个方式，在美国宣传，但我们最终的一个消费者目标仍然是在中国的一个大陆的一个市场，所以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们Move Free产品。此次推介会充分体现了品牌面对面的精神，邀请 Reckitt Benckiser Group 利时捷集团品牌与技术团队分别从纽泽西与犹他州至洛杉矶赴会，有专业人士直接说明 Move Free 产品的特色与使用方式，从 Move Free 红绿蓝白瓶一路介绍到 Shift 其他优质品牌，如 Mega Red 磷虾油与 DA 益生菌。品牌方的支持与用心，让与会者均表示收获颇丰，不虚此行。首先，我们RB力洁石呢，在美国已经有在保健食品上已经存在了非常多年，而且非常成功。那么，通过我们目前这个大力的跟中国的代购这种渠道合作呢，可以把我们更好的产品推给更多的中国的消费者。因为我们大家都知道，我们中国的消费者在很多渠道，包括很多品类上是没有办法买到世界上各个品牌和国家最优秀的产品。那我们作为力洁石，也希望通过更多的渠道和更多的我们的朋友来帮忙，可以让我们更好的产品来服务更多的中国的广大的消费者。所以非常感谢各位能来到我们这次活动，也希望未来会有更多的朋友来加入到我们这个大家庭中，共同的为我们中国的广大消费者贡献一份力。据研究指出，跨境电子商务模式透过线上平台等方式操作，然交易总量中最大的部分在于代购这样的隐形群体。本次推介会既止于将 Move Free 这样的好产品推广给代购群体，特感谢美国代购协会支持，共同努力将好的产品推广给国人，为国人关节保健尽一份力。下一步将持续将产品推广给在美各州从事代购的国人，估计未来将有更多代购从业人员愿意投入关节健康 Move Free 的行列。全美电视台记者采访报道。